外卖到，柠檬也买到了，我出去了，我买着外卖给你吃，我出去了。哇，你不问我同边个吃饭的？男朋友了？哇，你都不怕臭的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丽丽，现在要准备出门了，约啦头条的好友娜娜亲亲。我们今天说去吃川菜，说刚刚跟先生买了。跟他说的什么吃东西的话，还是港岛区这边比较选择多一点，各个地方的特色菜都有。我们今天到了，哎，约来这边吃饭，铜锣湾麻辣派对吃川菜，这边的三星凉粉也不错。排队排队，这边这一栋全是吃的。超级多的人。麻辣派对吃川菜，今天这边只有4个人要分两张台。我上班跟新小姐绝对不一样。姗姗来迟。你叫我来洗的。娜娜在羡慕人家，本来就瘦，多吃点。真清晰点嘛，我们点了鱼，还点了凉菜。你看4个人分两桌坐。你点嘛，我们平时点。川北凉粉儿，先上了凉拌菜，先要分两桌。你应该说家人一的。哇，好香啊！哇，先上菜了，辣子鸡。红红火火的辣子鸡，等等呢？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祝大家新的一年顺顺利利，健康，身体健康啊！我们自己团年了。过冬前，这个莲藕好好吃啊！莲藕好好吃。好吃不啊？你看我这个小胖就长了很大个那个眼疮啊。那叫青春痘。那青青。会说话，这两妹妹好会说话。先吃完了走了。八楼停车。人山人海。来，今天出来了啊！一天，中午的时候跟朋友吃饭，吃完饭下午就逛街，不知不觉天就黑了。现在回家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喜欢我的朋友请点赞加关注，我们明天见。拜拜。